呼噜是病吗？要是病啊，那我这病就没治，自己都想不到一个非常严重的后果。缺氧、窒息、血压升高，打呼噜不只是冰山一角。锁定健康之路，专家警告：打呼噜也要命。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欢迎大家收看由无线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季玉华。一开始啊，先给大家听一段声音，看看这个声音啊，您是否熟悉？我觉得有人在我们家里头装那个录音设备。我先生就打呼噜，最开始的时候，他打呼噜吵得我真的是睡不着。但是后来呢，没有他这呼噜声，我也睡不着了。那今天呢，我们请到一位专家，他呀特别厉害在哪儿呢？我们现场谁打呼噜，他一眼就能够看出来。就不用听，也不用陪您睡一夜啊，哈，他光看就能看出来。这个是怎么看的呢？还是请他上来啊，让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于山西医科大学第2医院的杨光医生，欢迎杨医生。您好，杨医生，欢迎您。这鼓掌的那意思吧，就是说您千万别挑我。您看看我们100位现场观众，您觉得，哎，这放眼一望，哪个像是打呼噜的呀？这边90号的这位先生，还有97号那位女士啊，这边呢我们挑一个，30号那位阿姨，我觉得都是应该是会打呼噜的。我自己呀不知道，我身边的人全知道。我小孙子7岁，他都知道我捅我，拧我。这有什么特征啊？这有男有女的。我们一般看打呼噜呢，如果从外貌评价，我们基本上会看3个地方。第一个呢是下巴这个位置，我们会觉得他下巴会相对偏小，所以说我们一般会觉得小。然后如果要是从侧面看呢，我们就会觉得他可能就会向后缩。向后缩，然后呢，我们就再会看脖子，脖子一般呢就会比较短，并且有点粗的感觉啊，是这样。那对照一下，就是我们得看看了，您的下巴和脖子是不是像我们图片上这3位一样？那我觉得按照这个标准去判断，是不是您也打呼噜？我现在呢也会间断的打，但是呢。不是天天都打，可能会比较累的时候呢也会打，所以就是大家可能会看我也是属于那个小下巴、脖子短粗。是。你觉得连续像吗？是，当时我肯定是的，一定是的。那到底这个呼噜啊意味着什么？待会儿还是要请杨医生给我们来介绍，好吗？先请落座，杨医生。谢谢。这个打呼噜对于很多家庭来说呀，实在是太稀松平常的一件事情了。那到底这个打呼噜在您眼中算不算是一个问题？这是一道调查性的问题啊。那您对打呼噜的看法是什么呢？我们来看，您觉得这个打呼噜不是病，还是这个即便是个病呢，但是也不用治，还是这个打呼噜啊，到了严重的时候，咱们最好还是需要去干预一下了。您觉得哪一种说法是符合您的这个看法呢？请大家先来做出选择。这打呼噜要是病啊，那我这病就没治了。所以我觉得这东西太普遍了，这应该不算是病。我和他的意见正好相反。如果要是我选的话，我会选 C。严重的真的是需要治疗，因为我身边我的一个前辈，有一天夜里，第2天早晨她起床的时候，丈夫过世了。为什么呢？因为2个人的感情特别好，但是就是因为丈夫的呼噜声太大，丈夫呢怕影响妻子，说咱俩就分2个房间睡觉吧。到每天早晨该吃饭的时候呢，丈夫还没醒，那妻子说他好不容易睡得挺沉的，就别叫他了。然后妻子就到外头去锻炼呐、买菜呀，转一圈回来，他怎么还没醒呢？她进去一看，一摸她那丈夫身上早已经冰凉了。然后大夫就问她平常有什么症状啊、病啊？她说的没有太严重的呀。她说为什么要分居呢？就是因为她打呼噜影响我，她怕影响我，她到另外一个房间。大夫说就是这个原因引起的，是她在夜间就过世了。那我们看看大家对于打呼噜究竟是怎么看待的啊？
来看一下选择，大多数观众啊觉得这打呼噜实在是太干扰人了，真的要是到了严重的这个程度呢，咱们还是需要去干预的哈。那到底哪一种说法是我们专家认可的呢？严重的打呼噜是一定需要治的，打呼噜它真的确实是一种病，打呼噜是会引起非常非常严重的其他脏器的疾病。张老师刚才已经举过一个例子，那么我再举另外的一个例子，曾经收治过这样一个病人，他大概来找我们看病的时候呢，接近60岁。他来找我们看病的原因，其实并不是来看打呼噜，而是因为他严重的心脏病。他的心脏呢就变得非常非常的大，我们叫做扩张型的心肌病。所以他已经看了很多的地方，但是呢，就是用了很多的办法，他最后就已经用到了治疗这种病最终极的办法，去安了一个起搏器。可即便这样治了以后呢，他那些症状呢仍然存在。家人就说，打呼噜打得非常厉害。后来我们就按照打呼噜这个疾病呢去治疗。那么后来他就确实呢，使所有的症状就都改善掉了。它会带来更严重的一些要命的病。是，对。那不都说这打呼噜时候睡得香吗？就睡得好，他才打呼噜呢。大家都认为打呼噜就是睡得香，可其实真的就不是这样的。这就是一条气体进出人体的道路的示意图。正常情况下，气体很通畅的进入的时候就不会出声。可如果出现了一个阻碍物的时候呢？气体的流动就会受到影响，于是呢，它在周围就会有湍流的形成，紊乱的气流。这个紊乱的气流呢，就会让它的侧壁出现震动，震动就产生了声音。这就是我们人体为什么会打呼噜的一个非常简单的示意。那个阻碍那个东西是什么呀？比如说，有的人可能鼻炎或者鼻甲的肥大，有的孩子或者成年人也都有扁桃体的肥大，有人可能会张开嘴以后觉得那嘴里什么都没有，就是一个大舌头，就是舌体的肥大这些情况就都有可能会让出现就刚才图上那样的这种阻碍物。所以当有这些毛病的时候，就都有可能会打呼噜。所以得提醒大家了哈，当我们出现什么感觉的时候啊，意味着您这打呼噜其实已经挺严重了，即便是您自己睡着了听不着，但是也应该格外警惕了。那您知道吗？经常打呼噜的人呢，会有哪些不太一样的表现？来看看，这个是晚上的时候睡不好、失眠了，还是早上的时候啊总睡不醒，或者呢是在白天的时候你总觉得困，到底是哪一个呢？张老师，您先生有没有跟您提起过他有什么样的感觉？白天呢有嗜睡的情况，比如说有一次呢，他看着看着报呢，他就闭上眼睛了，然后就在那呼噜上了。我的小外孙子就推他说：“外公，外公，说你到床上去睡吧。”他说：“我没有睡呀。”他自己睡着了也不知道吗？后来我说：“什么没睡？你没睡，那呼噜声怎么那么大？”所以我就觉得他白天嗜睡。那咱们来看看大家是怎么认为这个事情的，有什么样不一样的表现呢？有40位观众选择的是早上睡不醒，那我们来看看到底会出现什么不一样的反应，都在提示着您打呼噜已经很严重了呢？这个反应是白天容易爱睡觉。为什么打呼噜的人会出现白天的嗜睡呢？是因为打呼噜的人的气道呢，其实是非常的是不通畅的，然后里头不管是因为什么原因导致了气道的狭窄。这种气道的狭窄就会让进入我们身体的氧气变少，也就是说，它一晚上都处在一个间断的缺氧的状态。因为这种间断缺氧呢，我们的脑子会控制我们的睡眠的深度，就有可能经常呢睡眠结构就是紊乱的。而打呼噜的人呢，他是很难进入深睡眠状态的。我觉得最上面这个男士这挺胆儿大的，胆儿不小。你往旁边看，那是谁呀？奥巴马，跟奥巴马在一块儿开会，他还敢睡觉？其实我觉得像这样的人，你说他一定教育程度非常高，他一定也清楚我在一个公众场合不该睡觉，对吧？对。别人在跟我说话，我怎么能就能睡着呢？他一定很想坚持，所以我就想，这种白日嗜睡呢，其实他是不由他自己控制，对。我想起我的一位朋友的儿子，他不久前呢出了这个交通事故，为什么呢？就是他在开车的时候啊，他睡着了，他就说他儿子平常呢
就有打呼噜的毛病。那这个好危险，好危险！他幸亏出的是，就是他撞到树上了，就没撞到人，但是他自己也受伤了，车也毁了。其实我们总说要提醒司机不能疲劳驾驶，但是呢，他如果是一个打呼噜的人，他很可能一直就处在一个比较疲劳的状态上。我们曾经有过一个。就是河北省的这些已经出了重大交通事故，甚至导致很多人死亡的这些司机呢，做过一个调查。在这个调查当中呢，有接近一半的人都是打呼噜的。然后呢，有1/3以上的人是比较严重的打呼噜。那还真是和这个打呼噜有一定的关系啊。对，可是话又说回来了，我打呼噜，我没什么不好的感觉也。就晚上睡觉打呼噜的话，也没有对我们的晚上的生活有什么影响吧？有的人呢，特别是男性啊，他可能就会觉得我夜尿多了。这您别什么事儿都跟打呼噜挂在一起，这上厕所跟打呼噜有什么关系啊？同样还是刚才我们说的，就是说间断的缺氧的这个状态呢，它就会影响到我们整个排尿系统。然后会让我们晚上产生的尿会更多，而且你憋尿的能力会下降。还有这个关系啊？对，所以呢就会有夜尿增加的表现。而还会有一些人呢，他会出现什么？会说梦话。我曾经在晚上查房的时候呢，就碰到2个都是打呼噜的病人，然后这2个病人呢一边打呼噜一边说梦话。而且甚至啊，这2个人还可以互相交流，就是这个人说一句呢，然后那个人会搭一句。虽然你不知道他在说什么，但是确实就是会有回应的，他会有一个明显的说梦话。然后呢，我们还会看到有些文献上会说，有的打呼噜的人甚至会出现夜游的情况。从医学角度来讲呢，之所以出现夜游，是因为我们的脑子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啊，我们会有一个控制让我们的肢体比较兴奋的一部分，和一部分呢会让我们的肢体呢就抑制它的活动。如果在睡觉的时候呢，应该是抑制的这部分占优势，而打呼噜的人，我们刚才说到他睡眠结构是乱的呀，所以呢，这种兴奋和抑制之间的这种平衡就不能保证得很好，所以有的人就可能会因为兴奋的这部分更多，可同时他又觉得自己在睡，然后他又有一些肢体活动，然后这时候我们都可以把它就称作夜游了。对。可是呢，我身边还有那样的人。你看，我今年也30多了啊，我20来岁，17、18就开始打的，打到现在都打10多年了，算老呼噜了都啊，还都没什么问题，是不是就不用在乎了？我们的急诊呢，就曾经有过这样一个病人，是一个大概50多岁的一个女性，然后她来呢，就是因为脑出血来的，来了以后呢，最后抢救确实就没有抢救过来，他就是会打呼噜，而且打得非常的严重，而且也曾经做过我们的睡眠监测，当时就告诉他，你是一个很严重的打呼噜的病人，你是需要治疗的。但是老人家呢就认为，我这不算什么事儿，就像你认为的，我都打了好多年了，根本什么事儿都没有。但是他最后就出了一个，他自己都想不到的一个非常严重的后果。那这样老人家打呼噜的挺多的，而且像老人有这个慢性疾病的也是大有人在呀。老人之所以会打呼噜呢，主要是和我们的肌肉支撑的能力有关。我做了一个很简单的道具，是一个纸筒，这儿勒了一个皮筋儿。那么大家现在看呢，它是很通畅的，对吧？它很通畅。那么什么就叫支撑力下降呢？随着年龄的增加，你这个脖子这块的这个肌肉的力量呢，就会慢慢的变得薄弱。那么来演示一下，如果我们的这个纸筒里头这硬纸筒被我拿掉了啊，我们后面外边这软纸筒就会变形。所以呢，这就是我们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来说明为什么老人家就会经常会打呼噜的。肌肉一没劲儿了，他这个气道一变形就容易打呼噜，对，一打呼噜就引起什么脑血管病啊、高血压就全来了。高血压病呢有一个专门的国际性的指南，在这个最新一期的国际性指南上就已经把打呼噜列为可以患高血压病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危险因素。不光如此，打呼噜这个表现其实仅仅就是冰山的一角。在这个冰山的下边呢，是隐藏着非常非常多需要值得我们关注的其他脏器的疾病问题的。那刚才也提到，其实打呼噜只是冰山一角，那冰山下面到底还有什么样的一些危险性的疾病呢？我们看看何博士的介绍。好的，小季，那咱们今天啊就来探索一下这一座冰山。除了刚才专家提到的可能引起高血压、整个心血管系统疾病之外呢，它还可能影响我们的神经系统、消化系统以及我们的内分泌系统。因此呢，我们一一的给大家来讲述一下。
第一张图。那我们知道，这个在打呼噜的时候啊，其实我们的人体呢是处于一个间断性的缺氧的状态。如果夜间阵发性的这种缺氧，它就会造成我们整个呼吸道的痉挛。由于这个植物神经功能的紊乱，它就会造成或者是加重我们的哮喘。那么如果长此以往啊，它可能会造成我们整个肺部的肺泡还有血管都发生变化，造成肺源性的心脏病。所以呢，这一点特别的重要。那么第二点。我们看这张图，因为在我们打呼的时候，刚才专家已经提到了，我们的这个气道呢是处于一个压缩的状态，因此啊，相对应的，我们整个腹腔的压力就会增大。所以啊，有些人本来肠胃就不好，这个时候呢，就有可能加重他们的胃食管反流。这个时候，我们在晚上就会觉得，哎呀，烧心啊，难受啊，嗳气啊，消化不良啊。那么第三条，那么可能对于很多的男性朋友啊，他们都不好意思羞于启齿的，因为刚才我们提到了。在打呼的时候，我们整个人体的神经系统最先受到影响。那么在我们的神经系统当中，在我们的大脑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结构，叫做下丘脑。那么在下丘脑受到这个缺氧的影响之后呢，它就会改变我们整个身体的内分泌系统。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整个身体里的这个激素分泌啊，就会变得紊乱。那么其中最容易紊乱的就是性激素，所以打呼的人，特别是男性朋友，就容易发生性功能的障碍。那这个呢，大家都认识啊，这是白雪公主身边的小矮人啊。那可能有的观众朋友就说了，那这个跟儿童的发育有这么严重吗？啊，告诉大家，真有这么严重。那现在呢，这个因为很多小胖墩比较多，有的小朋友啊，很小的时候就开始打呼了。如果小朋友他的这个内分泌受到影响，他的生长激素啊、性激素的分泌都会减少，因此呢，他整体的发育比起同龄的孩子来说都会显得迟缓一些。因此呢，我们一定要引起重视，对于打呼的这些危害都一定要引起重视。好，谢谢何佳博士啊！现在咱们已经知道打呼噜这么危险了，那咱们得来判定一下了，哪一种呼噜是最危险的？您感觉哪一种呼噜声最危险呢？咱们听听啊，是声音特别大的，吵得隔壁邻居都没法睡的，还是声音啊是带哨声的，就有尖锐的那种呜呜的那种声音，还是中间有停顿的呼噜声？看看大家清楚吗？请大家先来做出选择。张老师，您先生是属于哪一种声音？它属于中间有停顿的。连续，你是属于哪一种打呼噜声？我属于声大型的。好，那我们来看看大家的意见啊。这里是由无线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那咱们得来判定一下了，哪一种呼噜是最危险的？我们观众们选的最多的是中间有停顿的这样的呼噜声，那这是不是最危险的声音呢？咱们看看啊，专家告诉您，如果您的呼噜要是怎样呢？中间有停顿，那真的要提高警惕了。中间有停顿的这样的一种打呼噜呢，就是我们说的所谓的呼吸暂停。它之所以最危险呢，就在于当你出现暂停的时候，在那个段的时间里头，你的缺氧就会变得更加严重。我们正常人在一般情况下，呼吸的频率是12到20次，这是教科书上去讲的一个正常的呼吸频率。如果是12次，这是算比较慢的。那么也就是说，5秒钟你就会呼吸1次。如果你要超过它的10倍，50秒，你想它就一定会变得非常的不正常。最关键就在于在这个过程当中，你的血氧饱和度一定是会明显的下降。就这种打呼噜，您刚才提到是最危险的哈，就是中间有停顿的，和普通的那种就比较连贯均匀的那个打呼噜，它最明显的这个就是危险点是在哪里呢？右边这张图就是典型的叫呼吸暂停。我们左边的图就是显示的叫，当气道出现一定狭窄，你看很粗的气流在这儿就变得细了，所以你吸进的气儿呢就变少了。所以即便你是很均匀的打呼噜，也会出现缺氧。可是如果像右边这样呢，完全堵掉了，你那气儿就吸不进去了，所以就会出现血氧的更加明显的一个下降。而如果这样的时间会维持得非常长的话，甚至就会因为窒息而出现猝死。
那么也就是说，除了我们刚才说的所谓由于血氧饱和度下降、血压等等的影响出现的心脑血管疾病导致的晚上的我们说的很恶性的事件之外，它本身呢，甚至就由于这个会因为窒息的时间过长，就出现猝死。那您像我这样的，我这睡着觉呢，这么躺着，冲右边躺着打，人捅过我后自己给打醒了，我翻一身又冲左边来了，待一会儿又打起来了，这不算间歇吧？对于打呼噜这个疾病，我们其实是比较依赖一种比较先进的检查手段，比如说我们需要监测非常多的指标，所以要评价你到底严重不严重，最终还是要依赖我们去医院呢去做一个睡眠的监测，需要去测量哪些主要的指标。我们可以看到，在脑子上我们会贴很多的电极片去测我们的脑电图，然后呢，在口鼻地方呢，我们会接一个流量传感器去测口鼻的气流。然后会放一个麦克风在喉部这个位置去测我们的鼾声，然后呢会带普通的心电，手上呢会加血氧，然后在胸部和腹部呢会绑两个带子来测你的胸腹运动，在下边呢还会去测腿动等等，所有这些指标的综合分析，然后最后才能评价我们打呼噜到底有多么的严重。实际啊，这个睡眠监测如果要是做的过程当中，我们这病人到底是什么样的呢？也给大家开开眼界哈。这就是我们在做监测的过程当中呢，然后用红外摄像头去拍到的病人在睡眠时候的一些状态。你看他那肚子，一鼓一鼓的。但我听到在这张图上呢，大家可以仔细看他的胸腹部的运动，就是我们的胸和肚子的这个运动。然后同时呢，大家就可以想想自己呼吸的时候是什么样子的。你会这样去呼吸吗？不会啊，他好夸张啊，那劲儿特别大。大家认为，如果病人是这个样子的时候，那么他现在是呼吸急促吗？我觉得好像不应该是这样的。这要正常呼吸的话，肚子不应该有那么明显的变化吧？这一段呢，其实是病人出现了呼吸暂停啊。就是你虽然看到他有这么明显的一些运动，你看到他胸和腹都在使劲的去运动，其实的原因是因为他上面的呼吸暂停掉了，我们的呼吸没有了，所以这时候病人就会使劲去调动我胸腹部的肌肉。去使劲收缩，使劲收缩，然后用这种压力的变动，把我们那个塌掉的气道给顶开，给冲开来。对对对。刚才何家博士不是也讲吗？为什么会有胃食道反流啊？也是因为这个，就是你的腹压太大了，就会把压出来。它的目的其实是为了把塌掉的气道给撑开，所以病人就会在胸腹部出现这样的一些运动的状态。那我估计咱说这一会儿怎么着也得有1-2分钟了，就这人现在已经窒息1-2分钟了，憋了1-2分钟了。在我们那个监测室里头，我自己见过的是130多秒，2分多钟啊！真的要是在憋气的那个状态下，就是1-2分钟都窒息了，这些数据会发生特别明显的改变吗？是我们这是一张趋势图。就是把一晚上7到8个小时病人在睡觉监测时候得到的数据呢，把它压缩以后，我们看到，最上面这条呢就是血氧饱和度的变化，红色的区域呢就是正常的，然后蓝色的区域就是缺氧，有明显血氧饱和度下降的时候。而如果我们来看呢，如果按8个小时算的话，那么它这个里头至少应该有1个多小时就处于缺氧的时候。第二条呢，就是我们说的呼吸暂停，你就会看到很多地方，你看就这些地方没了，没了，空白的地儿，这就是出现了明显的呼吸暂停啊，那很多次哦。最后这一条叫睡眠分期，你就看到这个病人的红颜色、黄颜色都是睡得不好的时候，他就是一晚上他就经常是红颜色和黄颜色的部分。而他基本上一晚上就没怎么好好睡。有了这3个最主要的指标，血氧、呼吸暂停和睡眠分期这3个指标，然后再结合我们刚才说到的一些其他的指标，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诊断。严重很严重。这我也打呼噜，这还有身边朋友都那么厉害了，怎么治啊？这个从医生角度，我们有3个主要的办法。第一种呢是做手术，比如说就刚才所说的，比如说你有鼻甲肥大、腺样体肥大、扁桃体肥大这些有明显的就这种阻碍物在里边的，我们就需要用手术把它切除掉，就把那个阻碍物给它去掉。还有的时候呢，可能咽腔这个结构不是很好，然后耳鼻喉科大夫呢可能会给你去专门做一个咽腔重新的一个成型的手术。然后还有一种办法是口腔科大夫的，那么就是我刚才说。有的人是因为他的下颌后缩的，
它下颌后缩的这种呢，我们可以用口腔科大夫去做一个专门的我们叫口腔的阻鼾器，然后把这个呢晚上睡觉戴在嘴里头，把这个结构变一下，这是第2种方法。还有第3种方法呢，就是我们的呼吸机，就是晚上呢带着呼吸机去睡觉，用一个外界的压力把你的气道撑开，让你狭窄的气道变得通畅了，然后也就治好。这就是临床现在最常用的3种方法。而对于我们来说呢，这个方法是适用范围最广泛，而效果最确切。但是我觉得这个呼吸机是在重症监护的时候才用，像抢救的东西。对呀，我们平常就是打呼噜就用这个。要不然连续你上来感受一下好不好？就带着这个东西睡觉的话，会有什么样的感觉？好吗？我试试。那多难受啊！但我现在睡不着啊。对，我上床了啊。上床。这个是需要连一个专业的设备，是要放床头是吗？只要搁在能够着它的地儿就可以了。啊，还有好多管子呀，这都干嘛用的呀？管子为什么这么长呢？足够长的管子，它想怎么活动怎么活动。有3种面罩，现在基本上，第1种呢就是最大的。它比较适合那个 XL 号的，超大号的。我脸大。我们说的大小呢，是说这种呢是可以连鼻子带嘴一起扣上的。特别比如说对于老年人来说，他睡觉有些人可能确实闭不上嘴的，我们就会选择这种的，就是口鼻的。但是我们当然还是要建议病人要闭上嘴，所以这时候呢，用鼻子呼吸，我们就会选择鼻子只扣鼻子的。这个好像比较简单一些。然后这种呢是现在。应该说舒适度是相对最高的，它就只有2个，只要塞在鼻孔里就行了，我们叫做鼻枕，我一会儿把它塞在鼻子里就可以了。这个道理是什么？为什么带了这个东西，然后就能够缓解呼吸暂停呢？机器本身呢会产生一个压力，然后这个气流的压力呢就会通过这个管儿呢，最后就通过这口就传到我们戴的鼻子里头去。然后就会用外界的一个压力去把我们塌陷掉的气道就会吹开。打个比方的话，比如说这个地方它已经堵了，然后通上这个机器之后，它是不是一冲就把它给冲开？确实是，就有空气进来了。是。你这样，你戴上之后，看看有没有这种很强大的气流进来之后会抵开这个呼吸道，好不好？行，赶紧戴，我都快困了，我再说就睡着了，真睡着了。戴上这个，他还能睡觉吗？能睡。他可以试试吗？他到哪儿都能睡得着，你放心。什么感觉，连续？就感觉你不用喘气儿了，自己就往里有那2股小风柱，嘚儿往里头打。我知道了，它的压力体现在哪儿？就是你吸气的时候，特别省事儿，这是第一。第一就是特别省事儿，感觉那个气啊，直接就从这个鼻腔能打到喉咙的地方，喉咙那块儿。但是你在呼气的时候，如果还用鼻子呼气的话，实际上还有一点小的那个逆风的那个感觉。还逆风，就是稍微能感觉到几级风？有3级吗？但是这么着的确挺舒服的。是。你试试翻身的话，这样的话会不会影响你呼吸？你感受一下。你别掉下去了啊！这带根管子，反正不像我们平常睡觉那么自在。这是一定的。哎，这会不会把管子压住了呀？一般是不会的，一般是不会的。行哎，行。你觉得行吗？行。所以我们很多打呼噜的病人啊，就是你刚开始让他戴的时候，特别不愿意，但是一旦戴过那么一段时间，适应以后，你想把它摘掉，他不愿意了。他就会变得特别愿意带着它睡，因为我们有很多病人都是在第1次戴完呼吸机睡觉以后，第2天早上醒来说，我已经很长时间没有睡得这么好过了。他一晚上就可以睡得很好啊。这是戴整宿是吧？对。你要再戴的话，真睡着了，连续。真挺舒服的，真挺舒服的。好，谢谢连续，好，谢谢杨医生。那刚才咱们看到的呢是治疗这个呼吸暂停的其中一种方法，另外呢还有这个，就像假牙一样。那为什么戴着它就可以缓解呼吸暂停呢？来，我们让专业的口腔科医生何佳博士介绍给您。好的，小季，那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阻鼾器啊。现在大家看一看，那么我们看到这个阻鼾器呢，有点像什么？大家有没有觉得有点像这个老年人戴的这个假牙？哎，像不像？这是上面的牙，这是下面的牙。那么这2个，模型在一起呢，中间呢有一条缝，把它们隔开。后面呢是有一个粘接材料，把它们粘接到一起的。那么这个阻鼾器的原理是什么呢？我们这里通过一个解剖结构给大家来描述一下。我们来看一看它的侧面。那这里呢是它的口腔，
这个呢是他的舌头。如果这个人比较肥胖，可以想象一下，当他躺下睡觉的时候，这个舌头啊，还有包括这个颈部的这些肌肉啊、脂肪啊，就会下坠，往后掉。那么这里呢，就是我们的气道的这个位置。那么它就会在这个咽部啊，在这个咽喉的部位压迫我们的呼吸道，因此呢，就造成了这个呼吸不畅。好，现在呢，大家可以做这样一个实验。那如果我把头往下低，是不是觉得我的后面的这个气道就要通畅一些？那么现在如果我让你往后仰，哎，是不是觉得舌头往后坠，就有点堵住这个咽喉部的感觉了？那现在我们再把头平视，我们做这样一个动作：下颌前伸。在我们下颌前伸的时候，那我们气道的这个后方，这个咽后壁啊，那么它就是通畅的。所以我们可以想象一下，现在呢这个模型啊，它其实就达到了这样一个效果。当我们把它带到嘴里的时候，那么它就会引导我们的下颌骨往前伸，让我们的下颌保持一个前伸的状态，使我们的这个气道保持通畅，因此呢，就改善了这样一个打鼾的症状。那么制作这样一个阻鼾器呢，一般来说啊是在牙医那里制作的啊。到了牙医这儿的时候呢，他会首先要拿出2个这样的托盘，然后呢取一个口腔的模型，把这个模型取出来之后呢，我们就把它制作成了石膏的牙模。这个呢，大家在诊所或者是口腔医院里面是可以看到的。那么做好了这个牙模之后呢，我们再利用一些高分子的材料，在它的上下颌呢各压一个牙套出来。这样呢，这个牙套呢就是一个个性化的牙套，只有这个病人取的模型做出来的牙套才能够给他自己戴，别人是戴不了的。因此呢，这个牙套是和他的牙齿非常紧密的贴合在一起的。那当我们制作出了上下颌的这个牙套之后呢，我们再把它的下颌稍微的往前移动一点，同时呢，把上下颌分开大约有个2到3毫米左右，然后呢，把它固定起来。当我带到嘴里的时候，下颌就可以前伸了。那么像这样的一个阻鼾器呢，比较适合的是轻度到中度的这样的一个鼾症的患者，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佩戴就可以改善这个打鼾的症状了。那如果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您有这个轻度或者是中度的打鼾的话，不妨询问一下您的牙医。小季，好，谢谢何佳博士啊。其实对于医生来说呢，还是有很多的方法可以帮助到这些有呼吸暂停的朋友们啊。那除此之外，我们自己可以做点什么呢？来缓解打呼噜带给我们的危险。来看看下一个问题。我们看哪一种方法呀，缓解打呼噜是最有效的？是不熬夜、换枕头，还是减肥呢？您觉得呢？张老师，您先生有没有自己主动去尝试做一些什么样的改变？不熬夜吧，因为我觉得换枕头，一般人换枕头就睡不着觉。减肥呢也不是说立竿见影的事儿，不熬夜呢可以马上做到。我听过句老话叫睡不着觉赖枕头。我这人啊，打呼噜的时候，我就爱枕高枕头。你看刚才我躺着，我甚至于愿意把胳膊垫在枕头底下。再躺这个头，所以最近我也打算是不是枕头有的太高了，我也想换枕头，哎，换个低一点的枕头，是不是应该有点效果？这样，我们来看看大家的选择啊，到底哪个最有效呢？大多数观众觉得好像减肥和不熬夜应该是比较有效的吧？那咱们得来看看到底是不是这样呢？这里是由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们看哪一种方法呀，缓解打呼噜是最有效的？大多数观众觉得好像减肥和不熬夜应该是比较有效的吧？那咱们得来看看到底是不是这样呢？最有效的方法就是减肥来缓解打呼噜。这为什么把肥减了，呼噜也能够小呢？皮下脂肪的累积，然后就会让我们的气道，就是尤其脖子这个地方，就会让我们的气道变得更塌陷。我们还是先来举一个小的例子，如果我们拿这根吸管来代表我们的气道的话，我们用一点橡皮泥来代表我们的脂肪。我们脂肪的堆积呢，它并不是会堆积在它里边，而是会包在它的外边，会包在外边。
您还记得我刚才举的那个小例子吗？就是我们外边还会有一些东西去压迫它，对吧？对。那么当我在外边本来就有一个压迫的力量的话，如果在外边再堆一些东西，那么这种压迫就会变得更加的明显。你有没有治疗过的病人就靠减肥，然后结果把这个打呼噜的问题给解决的？这是我们一个非常经典的一个病例。那么这病人呢，从这个状态到这个状态呢，他减掉了30斤到40斤的体重啊，所以就从打呼噜变得不打呼噜了。那么他最开始是需要使用呼吸机的，在呼吸机的帮助下呢，能让他晚上睡的呢会比以前好，这样白天呢他就更有精力去参加减肥的一些运动。然后后来呢，通过减肥减掉30、40斤的体重以后，呼吸机就可以不用了。他现在呢也基本上就不打呼噜了。这事儿省钱，连续我看看你还是适合这种。这个做不到。只要你减，肯定是对打呼噜的这个缓解是有帮助的。那刚才连续也提到一招哈，换枕头嘛。换低点的枕头。枕头是这样，当我们躺着的时候呢，你要保证气道通畅嘛。如果去垫一个很高的枕头呢，那么我们那个正常的气道很可能就因为枕头的阻碍就会被窝弯了。如果这个地方是弯折的时候呢，它就明显的会加重它的一些狭窄和阻塞。所以比如说这个像我们的气道的话，它就变成这样了。对，就没有那么通畅了。是，你给它加了一弯儿，然后它就自然会变得流动就会不顺畅。所以我们总说高枕无忧，其实真的不是这样。右边这个呢，我们看到要强调的另一个事情就是要让病人侧卧位。侧卧位是非常非常明显可以改善我们打呼噜的一个症状的。除了枕在头下面这部分呢，它在整个后背呢也有一部分。这样呢就提示我们打呼噜的人呢，除了去换一个比较合适的枕头，不要太高以外，因为我们也需要让他侧卧位来睡觉。那么你也可以考虑一个在他的背后加一个枕头，就可以帮助他能在侧卧位保持着睡眠的一个姿势。第一不要太高的枕头，第二可以在背后衬一个枕头，这样可以让你多多少少的能在侧卧位的时候待的时间更长一点。还有一个那个早睡早起那个管用吗？这种疲倦其实就类似于老年人的这个状态，就是当你越困倦的时候，你对肌肉的控制能力就越差，所以你越累，你控制肌肉的能力变差，它的支撑力下降，你就会觉得我的气道塌陷更明显，打呼噜就会更明显。所以让自己不要太累。我们的睡觉呢，也是你应该到点睡觉，然后要保证一个足够的睡眠。